fortnight 十四日两星期。从词性来看 ，fortnight 解释为十四日或两星期，确实让人有点摸不着头脑。不过追根溯源 ，fortnight 原为两个词，其中的 fort 乃 fourteen 之缩略，相当于今天的 fourteen nights 十四夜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从日落开始算一天的习惯古已有之，古希腊人、巴比伦人、波斯人和希伯来人均有这种习惯。现在 fortnight 在英国仍十分通用，但美国人一般代之以 two weeks。